新国会话题啊，2月1号就要来开议了。目前呢，韩国瑜首先抛出了他要来挑战立法院的院长同时，也点名了江启臣当他的副院长。两人要双进双出啊，态度已经出来了啊。那当然了，在党内呢，国民党内呢，也有人想要挑战副院长的这个位子啊。目前点名的应该算是这个傅昆萁啊。那傅昆萁就质疑啦，如果江启臣去搭配的话，江启臣之后还要选台中市长，这样如此一来，会不会他的选务行程啦？ 会耽误到了呢？好，不过这个韩国瑜讲了，如果呢民众党的朋友愿意合作的话，江启臣委员呢更愿意将副院长一职的搭档优先给民众党推出的人选，以促成在野大团结。因为韩国瑜说了，江启臣除了大鼻子之外呢，他的心胸也很大啊，只要呢愿意来合作的话呢，都可以好好的来调配啊。但目前至少国民党推出的是这一组的人选。那当然有讲啦，在投票过程当中呢，院长跟副院长其实 分开在不同的选票上面都是各投各的哦，不用绑在一起。所以现在国民党内就有人提了，那在副院长的位置上面，是不是可以先进行假投票，就知道谁的人气比较旺哦？那么现在有人讲了，这个议题有可能会实现会发酵吗？党主席朱立伦就讲了，如果这假投票的话，就是制造谣言，就是在破坏团结。韩国瑜会主动联系民众党跟党内立委朋友来发挥最团结的力量。那么也有专家纽泽勋看待啊，这个韩江配 是一个目前最好的态势，因为韩江配现在呢是主动出击啊，进可攻，退可守，至少有四大策略利基，这是绝妙的好牌，不但是能够震慑住民进党哦，也可以反制民众党出牌，想要借由八席立委以小博大的这个企图。而在民众党的部分呢，八席立委啊，现在该怎么分配呢？他们是自己推组合去选呢，还是会各支持蓝或者各支持绿？ 柯文哲怎么讲？民众党呢不会成为国民党内的党内斗争工具哦。他呼吁各党派还是要进一步凝聚共识，实质推动国会改革，而不是喊喊口号而已。理想是很丰满，但现实比较骨感。有人就讲了， 民众党八席虽然是关键哦，但是想要撼动这两个大党的话，有可能呢会不会自己太膨胀了呢？在立委会当中呢，总共立法院会有八个委员会，那每个委员会呢最低是13个人，按照目前的人数的话呢，应该是国民党6，那么民进党6，那么 民众党一哦，这样的委员会所组成的，但最重要的是，你招委一定要拿下来啊！如果你招委没拿下来的话，那么有人就提到了你的民众党可能会逐渐泡沫，影响力将会不在啊！因为招委最主要的功能就是排议程啊，你要不要开或者你要不要排进来，要不要讨论，这些都是很重要的事哦。那如果到最后你连招委都没有办法拿下的话，所以如果你觉得很重要的案子 那你找不到人联署的话，那就是很惨的下场了嘛。最终呢，就是被蓝白合围攻，然后逐渐的去边缘化。那么在民进党的部分呢，这个是 尤熙坤还是一样配蔡其昌哦，这是不变的。那目前尤熙坤在受访的时候，他讲了，民主国家呢多半是不过半的，在这种情况之下呢，很多组合都可能发生，由小党来担任国会行政工作，这也是有的。所以第一时间就在讲了，所以现在是民进党也是蛮赞成是由这个民众党来组 这个国会的龙头吗？他马上说没有没有没有哦，我们也没有特别要拍什么蓝白合作，也没有，反正呢就坚持自己的路哦，只是他从来没有讲过，只是认为在现在民主国家有这样的情况而已。好，亮哥怎么讲呢？韩国瑜如果当选当院长的话呢，一定要立威哦，让这些官员们跟各部会官员都知道， 站上备询台就是要好好的回答问题，谁敢嚣张的话，就罢你的预算啊，看你要不要跪着来求。那也让赖清德呢，未来的这些部会首长看到敢来立法院装死的呢，直接就让你死啊，就是目前所看到的国会的动态。好，那么刚刚这个立法院啊，这花落谁家呢？目前还不知道。那么国民党呢，目前则是力拱的是韩江配的问鼎。那么党内也喊话必须一定要团结一致呢，才有机会胜出。而至于民进党呢，向关键少数的民众党来招手，国民党也要提醒民众党不要沦为小绿，辜负六成想要下架民进党的多数民意。 立法院三党不过半，谁当家更备受关注。国民党部分是绿韩国瑜提出要和江启臣搭配，组成韩江配角逐龙头宝座，也不排除和民众党合作。但党内也喊话，得先团结才有机会胜出。既然大家都有要朝韩江配的方向来走，党在这个规划上应该要很清楚的让大家知道，
我们彼此之间一定要团结。侯友宜称赞江启臣在国会里的表现相当亮眼，是一个值得信赖的人，也希望党内能团结一致，才能发挥最大力量。国民党分裂的下场，大家也都看到了。立法院是未来四年最重要的战场，只有一条路，那就是团结。三党不过半，民众党的八席立委就成了关键少数，势必牵动院长选举结果。而立法院长尤锡坤就在受访时透露，小党在国会担任议长是民主政治常态，也被外界怀疑这是在对民众党招手，要促成绿白合。我是立委院长中立，但在党也质疑，若真的绿白合，不就是违背了要想要下架民进党的六成民意？民众党会不会这个转头过去啊？白绿配，它变成了小绿，人民睁大眼睛在看着。到底会不会和韩国瑜合作？柯文哲却说，民众党不会成为国民党内斗的工具，要实质推动国会改革。如果在这次大选里面，60%的民意事实上是希望下架民进党，但是最后如果在立法院的龙头变成绿白合作，民进党可以掌控的话，请问这是不是违反民意呢？共识决还是一个内部的良性的竞争都有可能。如果党内是民主的选举方式，也不必要被柯文哲视为这是内斗。立院龙头究竟是谁？有没有违背多数民意？相信2月1号新柯立委报道后就会有答案。记者谢宏陆续过好 SN 小组台北报道。哦，韩国瑜也讲了嘛，他跟江启臣呢会是双进双出，但外界点名啊，江启臣下一个目标应该是要来挑战台中市长。那如果他这个时候当选了立法院的副院长的话，会不会限缩他的整个发展呢？对此，议员林涛他分析，他说如果江启臣呢顺利当上副院长的话，会有两层意义。如果去当副院长有两层的意义啦，一就是循蔡其昌模式，也就是说他当副院长之后，他不止他的格局往上拉，他没有委员会提案绑住的压力，所以他可以有一些时间去经营整个大台中，不只是他的选区哦，是经营大台中，那就可以顺利接棒了嘛。那你会说，哎，为什么你可以去经营选区啊？过去蔡其昌不就这样子吗？副院长经营选区嘛，否则呢？他如果没有像之前是副院长去竞选，他早就被蔡壁如干掉了。蔡壁如拿45%，哎，在这么短的时间内，可以看到在基层其实蓝白示范区大家的实力还是很坚强。另外一个可能性，我认为啦，也不要把江启臣，如果这个江委员他当这个副主席之后，当这副院长之后，你不要把他想说他只有一个空间可以选。我认为他是开放的。很多的挑战，甚至北部区域，难道他就没有可能吗？之前也传出很多次嘛，在北部的县市如果空缺的话，他有没有可能挑战？是有可能挑战的哦，特别是他已经位居于立法院的副院长之尊，有没有可能台中是一个机会，北部的县市是一个机会？我觉得他都有同时的布局。韩国瑜抢先公布要跟江启臣双进双出，要来抢立院大位。只是韩国瑜抢先公布人选的目的是什么呢？前立委郭正亮表示，应该是迫于形势。对，我认为是迫于形势。因为江启臣党内不太会有争议啦。说实在，而且一个不分区搭档一个区域，这非常合理啊。对。那有人当然会说了，那2026你要选举啊，要选市长，对不对？可是还早嘛。对啊，因为2024到2025，他当完当到2025下半年都还来得及啊。他2026要准备市长初选，对，那对他来讲是很容易的事啦。因为国民党内就是卢秀燕跟江启臣二强嘛，所以不会有争议啦。因为其他都是刚选上，对，但因为这个院长跟副院长是两张票嘛，哈，跟总统大选就绑在一起不太一样，是分开选的。对，所以为什么就是说要一起公布？不是啦，因为就是要毒抹人嘛。事实上，我坦白讲啊，这个牵涉到各党团的文化。事实上，如果是一个习惯公开透明的党团，就假投票嘛。我民进党以前搞过啊，对，是，就说啊，傅昆萁你想选是不是？好啊，那江启臣你也表个态啊，那就大家来假投票嘛。可是国民党比较没有这样的文化了，所以他很担心会不会最后真的国民党也搞到假投票啊？我认为不会啦，不会。傅昆萁也是聪明人，可是今天就传出另外一个消息，对，这个也不太寻常。他说傅昆萁，你如果坚持要选，那韩跟江都不选了，那这样就是有点硬碰硬。可是这个话谁讲的我不知道啊。至少到目前为止，韩跟江都没有说是他们说的，所以
这个坦白讲就是一个政党文化。这我事实上我跟你讲啦，国民党的立院党团未来是权力运作的核心呐、啊。嗯，这也在考验他们成不成熟了，有没有党纪了等等的、啊、哈。那国民党在人事投票向来是不会跑票的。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，真的很有用啊，所以要分享给大家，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吃了两三天，真的有明显的感觉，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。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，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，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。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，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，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。而您知道吗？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，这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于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，真的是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轻轻松松，没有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, feel good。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也记得输入推荐码，有额外的折扣哦。